刚下飞机，我就看到60个未接来电，来电人全是16楼的大妈。回拨后刚接通，就传来劈头盖脸的咆哮：“你家漏水，把我屋顶淹了，限你3天内赔偿10万，不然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我瞬间懵了，大妈，我家住3楼，你住16楼，水还能往高处流。然而他却一口咬定就是我家干的，还说物业都查清楚了。我挂了电话，反手就报警了。警察上门后，事情的走向却变得诡异起来。拖着行李箱走出机场的时候，已经是深夜了。连续飞了15个小时，我只想回到家好好睡一觉。刚拿出手机准备打车，就看到了整整60个未接来电，全部出自同一个号码：16楼孙大妈。这位孙桂芬大妈以泼辣和贪小便宜闻名全小区，平时我见了她都绕道走。她如此疯狂的找我，绝对没好事。我划开屏幕回拨了过去，电话直接被秒接了，紧接着就传出孙大妈的咆哮：“林无救，你还知道接电话？你安的什么坏心眼？你家漏水把我屋顶全淹了，我告诉你，3天之内，你要是不赔我10万块钱，我让你在这楼里住不下去。”孙大妈，您冷静一点，您说我家漏水淹了您家？废话，不是你家，难道是我家自己淹的？满屋子的水，我新做的吊顶，新买的家具全都泡汤了。你今天要是不给我个说法，我跟你没完！我被他这番理直气壮的指控弄得有些发懵，但还是耐着性子提醒他：“大妈，您是不是搞错了？我家住3楼，您住在16楼，水只会往下流，怎么可能往上倒灌13层楼？”然而听到这句话后，孙大妈直接开始撒泼了：“我管你什么往下流往上流，物业都查得清清楚楚，就是你家的水管出了问题，全楼就你家有问题，你别想抵赖！我告诉你，我心脏病都快被你气犯了。你要是不赔钱，医药费、精神损失费，你1分都别想少。”我心里咯噔一下，物业也这么说，那这件事恐怕不只是误会这么简单。好，我知道了。挂断电话后，我没有丝毫犹豫，直接在手机上按下了110，然后我给发小赵磊发了条信息：“磊子，回国了，家里出了点事，我报了警，你方便的话过来一趟。”赵磊是骗警，他是我在这个城市里唯一可以无条件信任的人。几乎是信息发出去的瞬间，赵磊的电话就打了过来：“你回来了，出什么事了？严重吗？”我把孙大妈的指控复述了一遍，电话那头的赵磊也乐：“3楼淹16楼，这大妈是写科幻小说的吧？行，你别急，我刚下班，这就往你家赶。等我到了你再开门，别自己跟他们起冲突。”有了赵磊这句话，我悬着的心稍稍放下。坐车回到小区后，我拖着箱子走进熟悉的楼道，刚走到3楼的家门口，眼前的景象就让我愣住了。我的家门前黑压压的堵了一群人，为首的正是孙桂芬，她旁边站着物业的张经理，他们身后还站着几个看热闹不嫌事大的邻居。我刚一出现，孙桂芬的眼睛就亮了：“哟，回来了，林工程师，大忙人啊！我们可在这儿等你好久了。”物业张经理立刻上前一步，摆出一副公事公办的架势：“林先生，你可算回来了，你家漏水的问题很严重，已经影响到16楼的孙大妈了，你看这是怎么处理吧？”我还没来得及说话，孙桂芬就把一张纸对到我面前：“这是物业出的检测报告，白纸黑字写着呢，就是你家的主水管有异常压力波动，导致水压倒灌，从我们家天花板最薄弱的地方渗漏出来的。你别想耍赖！”我接过那张所谓的报告，视线快速扫过，上面用加粗的黑体字写着几行所谓的检测结论，没有任何专业的数据分析，更没有检测机构的公章。我差点被这份漏洞百出的伪科学报告气笑了。作为一名专业的建筑结构工程师，我比任何人都清楚这栋楼的给排水系统是如何运作的。别说虹吸倒灌，就算把整栋楼的水泵反过来装，谁也不可能从3楼飞到16楼。我正想开口，一个熟悉的声音就从楼梯下方传来：“让一让，让一让。”警察办案。赵磊拨开人群走了过来，他看到我，眼神示意我安心，然后转向张经理和孙桂芬，表情严肃：“我是派出所的赵磊，接到报警说这里有纠纷，谁是报警人？”“是我。”赵磊点点头，目光落在张经理身上：“你是物业经理，这份报告是你出的？”张经理显然没想到警察会来，脸色变了变：“是的，警官，我们是根据专业检测得出的结论。”“好，既然有纠纷，那我们就要去现场勘查，带我们去16楼看看。”孙桂芬的眼神明显躲闪了一下，她下意识的想阻拦：“警察同志，这有什么好看的？我家被淹得乱七八糟，报告都写清楚了。”我敏锐地捕捉到他一闪而过的慌乱，同时我的余光瞥见站在人群后方的7楼李叔和12楼的王姨，两人不约而同地攥紧了手，表情紧张。他们在害怕什么？赵磊的脸色沉了下来：“公民有义务配合警方调查，现在立刻带我们上楼，如果再有任何阻拦，我将以妨碍公务处理。”孙桂芬不情不愿地转身，慢吞吞地朝电梯走去，张经理紧随其后，脸色难看得像吞了只苍蝇。我跟在赵磊身边走进电梯，电梯门缓缓合上，隔绝了门外那些邻居探究的目光。我知道这场荒诞的闹剧才刚刚开始。电梯在16楼停下，孙桂芬磨磨蹭蹭地掏出钥匙，打开了房门。屋内的景象和我想象中的水漫金山相去甚远。客厅中央的天花板上确实有一片水渍，但面积不大，看起来更像是被什么东西喷溅上去的。水渍正下方的地板上摆着
着个接水的盆，盆里有浅浅的一层水。我走到那片水渍下方，凑近了仔细观察。很快，一个专业的结论在我脑中瞬间形成。我转过身，看向一脸紧张的孙桂芬和故作镇定的张经理。孙大妈，您这水渍不太对劲啊！孙桂芬立刻跳了起来。怎么不对劲了？你还想抵赖不成？我没有理会他的叫嚣，而是转向赵磊，用专业的口吻解释：如果是管道持续渗漏，水渍会由内向外均匀扩散，形成一个中心颜色深、边缘颜色浅的同心圆，我们称之为水痕圈。而且墙体内部会因为长时间浸泡而变得松软。我指着天花板上的水渍，继续说：但你再看他家这个形状不规则，更像是用喷壶或者别的什么工具从外部直接喷上去的水。而且墙体内部是干的，说明水接触墙面的时间非常短。我的话音刚落，孙桂芬的脸色瞬间变得煞白，张经理的眼神也开始犹豫不定。赵磊心领神会，立刻用记录仪对准了天花板，将我指出的疑点一一拍摄下来。眼看谎言就要被戳穿，孙桂芬一屁股坐在地上，开始撒泼打滚。这还有没有天理了？警察同志，你们可要为我一个老婆子做主啊！他仗着自己读了点书，就来欺负我一个孤老婆子。张经理急忙上前，一边扶他，一边打圆场。哎，孙大妈，您别激动，有话好好说。林工是工程师，懂得多，但漏水这个情况很复杂的，不能一概而论嘛。也许就是一种我们没见过的新型漏水方式呢。我懒得再跟他们废话，直接提出核心要求：我要检查楼顶的总水阀和16楼天花板内部的管道。这是最直接的验证方法，只要检查管道，一切谎言都会不攻自破。不出所料，我的要求直接被拒绝了。张经理给出的理由冠冕堂皇：楼顶水阀和主管道属于公共设施，非专业人士不得随意触碰，以免造成更大的安全隐患。孙桂芬则更加直接：你想破坏证据啊？我告诉你，门儿都没有。张经理，我是国家1级注册结构工程师，论专业，你恐怕还不够格跟我谈。赵磊也适时施压：物业有义务配合警方调查。张经理，如果你再不配合，我们就只能申请强制搜查令了。到时候事情的性质可就变了。张经理的额头冒出了冷汗，最终只能无奈地掏出手机。我叫我们合作的第三方维修工过来，他最专业，让他来检查。他拨通了一个电话，对着那头说了几句。不到10分钟，一个穿着工作服、拎着工具箱的男人就气喘吁吁地跑了上来。他自称是物业合作的资深维修师傅。然而，接下来的场面让我见识到了什么叫真正的无耻。那个所谓的维修工装模作样地敲了敲墙壁，又拿出个听诊器一样的东西贴在墙上听了听，最后煞有介事地得出了结论：根据我的经验，这是典型的虹吸道灌现象，是由于3楼住户，也就是林先生家的水管压力瞬间增压，导致整栋楼的垂直水压失去平衡，水流被一股强大的力量向上吸，最终从16楼管道的薄弱处爆裂出来。根据我的经验，这是典型的虹吸道灌现象，是由于3楼住户，也就是林先生家的水管压力瞬间增压，导致整栋楼的垂直水压失去平衡，水流被一股强大的力量向上吸，最终从16楼管道的薄弱处爆裂出来。听见这个结论，我都被气笑了，直接掏出随身携带的笔记本和笔，飞快地画出了整栋楼的水系统结构图。那你们谁给我解释解释，在这套标准的下行上，给示的系统中，水是怎么在没有任何外加泵压的情况下实现40米高的虹吸的？是牛顿的棺材板我按不住了，还是你们重新定义了物理学？我把画好的图纸的笔记本直接拍在地上，目光扫过在场的每一个人。你们联合起来演戏，不觉得可笑吗？空气瞬间凝固，张经理和那个维修工的脸上一阵红一阵白，哑口无言。就在这剑拔弩张的时刻，一个意想不到的声音响了起来：小林啊！说话的是一直沉默的跟在我们身后的7楼李叔，他是个老实巴交的退休教师，平时见了谁都笑呵呵的，此刻他却一脸为难的看着我。你就认了吧，大家都是街坊邻居，为这一点事闹得这么僵不好，赔点钱算了，别把事情闹大了。他说这番话的时候，眼神却不受控制地瞟向了一旁的张经理。李叔的话像一个被按下的开关，原本还在观望的其他邻居立刻找到了立场，纷纷开口劝说：是啊，小林，孙大妈年纪也大了，身体不好，你就当尊老爱幼了嘛。为了这点小钱闹到警察局，多难看啊！以后邻里关系还怎么处？远亲不如近邻吗？就是，大家各退一步，海阔天空。我扫视了一圈，发现这些开口的人从4楼到15楼，几乎涵盖了我们这栋楼的所有楼层。他们形成了一个无形的包围圈，将我围困在中央。赵磊也察觉到了这诡异的气氛，他把我拉到一边：无咎，这栋楼有问题，这些人好像排练过一样。赵磊也察觉到了这诡异的气氛，他把我拉到一边：无咎，这栋楼有问题，这些人好像排练过一样。我的心一点点沉了下去。小时候，我刚搬来这里的时候，眼前的这些人还曾摸着我的头，夸我聪明懂事。可现在，他们却集体变成了逼迫我、孤立我的恶人，是为了什么？仅仅是为了孙桂芬那10万块钱吗？还是这背后有更大的图谋？我深吸一口气，冷静下来，准备看看他们到底想干什么。既然大家都这么说，我一个年轻人也不能太不近人情。不过，
10万块不是一笔小数目，我刚回国，手头也紧，我需要时间考虑一下赔偿的方案，也需要筹钱。这个理由合情合理，他们无法反驳。孙桂芬还想说什么，被张经理用眼神制止了。应该的，应该的。林先生能这么想就最好了。邻里之间就是要互相体谅嘛。我点点头，然后提出了我的要求。为了保证我的赔偿有理有据，我需要一份所有相关人员的证词，需要签字画押。另外，物业这份检测报告也请张经理盖上物业公司的公章，给我一份原件。这些都将作为我将来向公司申请困难补助以及向朋友借钱的依据。张经理和孙桂芬他们显然没有想到我会有这一手，但如果他们拒绝，就等于承认了之前的证词和报告都是伪造的。张经理犹豫了片刻，最终还是咬着牙答应了。没问题，我们这就去准备。林先生真是明事理。张经理犹豫了片刻，最终还是咬着牙答应了。没问题，我们这就去准备。林先生真是明事理。很快，他们就交给我一份份打印好、签完字、按上手印的证词。我接过那一沓沉甸甸的罪证，对他们点了点头。谢谢各位，我会尽快筹钱的。离开16楼，我和赵磊一起下楼，身后那些邻居还在喋喋不休的议论。我和赵磊沉默着走进电梯，直到走出单元门，赵磊才终于忍不住开口：“吴舅，你真准备赔钱？你觉得呢？”赵磊立刻明白了我的意思，笑着拍了拍我的肩：“我就知道你这小子从小就一肚子主意，你让他们签字画押是为了固定证据。”我点点头，将那叠纸小心地放进我的背包里。他们以为这是逼我就范的催命符，却不知道这是我送他们上路的敲门砖。赵磊看着我，眼神里有担忧，但更多的是信任。你打算怎么做？我需要时间。他们这么大费周章的演一场戏，绝不仅仅是为了10万块钱。赵磊突然想起了什么。对了，我刚刚让人查了一下孙桂芬的背景，她那个宝贝儿子是个烂赌鬼，最近欠了300多万的赌债，债主都已经找上门来了。这10万块对他儿子搞出的那个窟窿来说，只能算是杯水车薪。这个信息印证了我的猜测，孙桂芬只是一个被推到台前的棋子，一个急于用钱的先锋。那么，他背后那个更大的推手，那个真正想要我难堪、想要我离开这里的人，到底是谁？他的目的又是什么？送完赵磊后，我回到家，反锁上门，躺在沙发上，打开手机就开始下单。买了最新款的高清微型摄像头，一个大容量的硬盘录像机，还有一些安装工具，选择了最快的同城闪送。既然他们喜欢演戏，那我就给他们装上最好的天眼，让他们演个够。第二天一早，门铃就被粗暴的按响，我通过猫眼看出去，是孙桂芬，她身后还跟着几个大妈，看样子是她广场舞的姐妹团。我没有开门，孙桂芬在外面扯着嗓子叫骂：“林无咎，开门！躲在里面当缩头乌龟吗？商量的怎么样了？钱准备好了没有？”我靠在门后，冷漠地听着他的表演。见我没反应，他开始变本加厉地拍门，一边拍一边对着楼道大喊：“大家快来看啊！就是这家人，没良心啊！淹了我们家还不肯赔钱啊！”他的姐妹们也在一旁帮腔，七嘴八舌，不堪入耳。我拿出手机，打开录音功能，将这一切都记录了下来。闹了大概半个小时，他们大概是累了，声音才渐渐小了下去。过了一会儿，我的手机响了，是张经理。林先生，关于赔偿的金额，我们昨天商量了一下，觉得10万还是少了点。孙大妈那套家具是新买的，还有精神损失费、误工费，你看15万一口价，怎么样？我捏着手机，故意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很为难。张经理，15万太多了，而且我真的需要时间筹钱。电话那头传来孙桂芬尖利的声音，显然是在开着免提。谁知道你是不是想拖延时间跑路？我沉吟片刻，抛出我的诱饵。这样吧，给我3天时间，3天后我给你们答复。这3天，请不要再来打扰我，否则我1分钱都不会出。张经理和孙桂芬在那头小声商量了几句，最终答应了。他们以为我是在做最后的挣扎，却不知道我需要的正是这宝贵的3天时间。挂了电话，红城闪送的快递员也到了，我让他把东西放在门口，等他走后才开门取了进来。接下来的2天，我几乎没有合眼。白天，我拉上窗帘，在家里研究那些摄像头的安装位置。到了深夜，我便开始行动，把那些摄像头一个个巧妙地安装在隐蔽的角落。我特意在4楼和15楼的楼梯间多安装了2个设备，直觉告诉我，这2个楼层可能会是关键。所有的摄像头都连接到我家里的硬盘录像机上，通过手机软件，我可以随时查看10几个不同位置的实时监控画面。做完这一切，我给赵磊发去了一条信息，帮我重点查一下物业张经理的个人账户资金流水，还有昨天那个维修工的身份背景和职业资格。赵磊很快回复，收到，你自己注意安全。孙桂芬他们果然信守了承诺，这2天没有再上门骚扰，但我的监控画面却捕捉到了另一番景象。每天下午都会有几个孙桂芬的姐妹3、3两两的来到我家门口的楼道里，她们就搬个小马扎坐在那里，开始大声的聊天。聊天的内容句句不离3楼那个没良心的工程师，年纪轻轻心肠就这么坏，可怜的孙大妈。他们的声音不大不小，正好能清晰地传到我的耳朵里。我冷漠地看着监控画面，心中没有丝毫波澜。我将他们骚扰的全过程，连同声音一并录制保存。最重要的发现，在第3天的下午，我清楚地看到物业张经理靠在楼梯口的窗边，在用手机给一个没有备注的号码发信息。人已到齐，我的心脏猛地一跳，那个幕后主使终于要露出狐狸尾巴了吗？
而真正的突破是在第3天的深夜，凌晨2点，我正靠在椅子上闭目养神，耳机里突然传来一阵轻微的异响，是安装在15楼楼梯间的摄像头捕捉到的声音。我立刻睁开眼睛，将15楼的监控画面切换到全屏，昏暗的声控灯亮起，几道鬼祟的人影从楼梯的阴影里走了出来。为首的赫然是物业经理张经理，跟在他身后的是孙桂芬，还有7楼的李叔，12楼的王姨，最后还有一个我没见过的瘦高男人。他们四下张望了一下，确认没人后，聚集在了楼梯的转角处。这个位置恰好是我安装的摄像头和收音器的最佳监控范围。我立刻戴上耳机，将收音设备的音量调到最大。他已经快撑不住了，我今天给他打电话，他口气软得很，再加把劲，逼他签了那份15万的赔偿协议，他肯定会觉得这房子晦气，卖房子走人。老张，你这话说得轻巧，我天天带人去演戏，嗓子都快喊哑了。说好的事成之后给我20万，现在才给了5万定金，我儿子那边还等着钱救命呢。那个一直没说话的瘦高男人开了口，声音沙哑，带着一种让人不舒服的阴冷。孙大妈，别急嘛，钱少不了你的，只要那个姓林的小子签了卖房合同，尾款1分不少，立刻打给你。现在是关键时期，绝对不能出岔子，不能让他发现我们的真正目的。真正的目的，我的心跳骤然加速。果然，他们的目标不是那15万，而是我这套房子。这时，一直沉默的7楼李叔突然说话了：“王总，万一他真的不肯办，把事情捅出去了怎么办？他爸妈当年……”他的话还没说完，就被张经理厉声打断了：“闭嘴，别提当年的事。你忘了王总怎么交代的吗？过去的事全都烂在肚子里，谁敢多说一个字，自己掂量后果。”王总，当年的事，我爸妈，无数的碎片信息在我脑中炸开，然后又迅速串联起来。他们不仅想要我的房子，这件事竟然还和我父母当年的意外死亡有关系。耳机里那个被称为王总的瘦高男人冷笑了一声：“怕什么？15年都过去了，一个意外而已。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按计划行事，继续给他施压，让他相信自己就是个灾星，住在这栋楼里只会给所有邻居带来麻烦。等到他精神崩溃，再由我出面，好心的提出买下这套不祥之宅，他没有理由会拒绝。”原来如此，原来这一切都是一场精心策划的心理战。他们要毁掉我的名誉，孤立我，逼疯我，最后再以救世主的姿态出现，夺走我的一切。我死死地咬着嘴唇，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然后按下了录制键，将这段包含了所有核心阴谋的对话完整的保存了下来。视频里那个被称为王总的男人似乎察觉到了什么，抬头朝摄像头的方向看了一眼，我的心脏几乎要跳出喉咙。好在他只是扫了一眼，并没有发现什么。他们又商量了一些后续的细节，便各自散去，消失在楼梯的黑暗中。我瘫坐在椅子上，浑身都被冷汗浸透。这个神秘的王总到底是谁？当年的事又到底是什么？父母的车祸难道真的不是意外？我看着电脑屏幕上保存下来的视频文件，眼中闪过一抹决绝的杀意。不管你们是谁，不管你们背后有多大的势力，敢动我的家人，敢觊觎我父母留下的东西，我发誓要让你们所有人都付出血的代价。上午9点，赵磊的消息发了过来，内容简洁明了，却如同一道惊雷。查到了。物业经理张海涛个人账户在半个月前收到一笔来自鸿运房产中介有限公司的20万转账。这家公司的法人代表名叫王志宏，那个所谓的维修工叫刘三，是鸿运房产的员工，根本没有从业资格证。至于孙桂芬的儿子周强在外边欠下的300万赌债，债主是当地一个叫豹哥的叠马仔，据说已经下了最后通牒，再不还钱就要他儿子的命。信息下面附着一张王志宏的证件照，照片上的男人正是昨晚监控里那个瘦高的王总。所有的线索都串联起来了，王志宏，鸿运房产就是幕后主使。他通过金钱收买了张经理，利用孙桂芬急于救子的心理，让他当先锋，再裹挟其他邻居，共同导演了这场3楼淹16楼的闹剧。目的就是我的房子。我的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弧度。既然你们的联盟是建立在利益之上，那我就让你们的利益瞬间崩塌。一个反击的计划在我的脑中迅速成型。我打开电脑，将昨晚录下的那段秘密会议的音频进行了一番剪辑，剔除了所有关于我父母和房子的内容，只保留了最关键的一段：孙桂芬拿了20万的对话。随后，我用一张新买的手机卡注册了一个新的社交账号，然后我通过一些渠道找到了孙桂芬那个赌徒儿子周强的联系方式。我将这段剪辑好的录音匿名发送给了他，并且附上了一句诛心之言：你妈有20万私房钱，宁愿藏着掖着，也不给你还债救命。不信自己听。做完这一切，我关掉手机，走到窗边，静静地等待着好戏上演。当天下午，我家门口的楼道里，那群静坐示威的大妈们刚刚摆开阵势，一声歇斯底里的咆哮就从楼下传来，由远及近。钱呢？我的钱呢？你个老不死的，你把钱藏哪儿了？我透过猫眼看出去，只见周强双眼通红，像一头发了疯的野兽，冲上楼来。孙桂芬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吓傻了，脸色惨白。儿子，你干什么？你疯了！周强走到孙桂芬面前，脸色难看。我疯了啊！我看是你疯了。你有20万，你竟然不给我，你想看着我去死吗？我哪有20万啊？你听谁胡说八道？周强直接将手机对到他脸上，按下了播放键。那段熟悉的对话清晰的在楼道里回响。孙桂芬的脸色瞬间从惨白变成了死灰，她身边的那些姐妹们也都听傻了。
一个个目瞪口呆，面面相觑。周强彻底失去了理智，他摇晃着孙贵芬的身体。听到了吗？你还敢说没有？钱，把钱给我，不然我今天就弄死你！周强彻底失去了理智，他摇晃着孙贵芬的身体。听到了吗？你还敢说没有？钱，把钱给我，不然我今天就弄死你！张经理见势不妙，赶紧上来解围。周强，你冷静点，有话好好说。周强红着眼，一拳就挥了过去，正中张经理的鼻梁。你跟他合伙骗我，是不是？那20万你也有份是不是？张经理痛呼一声，捂着鼻子后退了好几步。楼道里彻底乱成了一锅粥。我站在门后，透过猫眼，冷漠地欣赏着这场由我亲手导演的闹剧。孙贵芬的联盟在绝对的利益冲突面前瞬间瓦解，最终这场闹剧以孙贵芬哭喊着报警而告终。警察来了。带走的是他那个因为要钱不成而撒泼打滚，还动手伤人的宝贝儿子。我看着孙贵芬瘫坐在地上，头发凌乱、哭天抢地的狼狈模样，心中没有一丝怜悯。这仅仅是开胃菜而已。处理完孙贵芬这个急先锋，我的下一个目标是张海涛这个助纣为虐的帮凶。内部的瓦解只是第一步，我需要的是釜底抽薪，让他永无翻身之日。我花了1个晚上的时间，整理了一份堪称完美的举报材料。这份材料里图文并茂，证据确凿，内容包括检测报告的原件、拍摄的几人合谋的视频、张磊提供的信息，以及他们持续性骚扰我的视频和录音。我将这份内容详实的举报材料用一个国外的匿名邮箱分别发送给了3个地方：这家全国连锁物业集团的总公司监察部、本地的住建局物业管理科以及市场监督管理局。邮件的标题我写的言简意赅，却又触目惊心。关于物业经理张海涛涉嫌严重违纪违法、收受贿赂、联合外人陷害业主、严重损害公司声誉及行业风气的实名举报。我没有用林无咎这个名字，而是用了我父亲的名字林建国。接下来我只需要等待那颗我亲手投下的重磅炸弹彻底引爆。第2天上午，一辆商务车就悄无声息地驶入了小区，车上下来几个西装革履、表情严肃的男人，直奔物业办公室。我从监控里看到张海涛被叫进了会议室。1个小时后，他再出来时，像是被抽走了全身的骨头，几乎是被人架着走出来的。物业办公室的大门也被贴上了封条。这个消息像一颗炸雷，瞬间引爆了小区的业主群。物业怎么被封了？出什么大事了？听说张经理被总公司的人带走了，好像是贪污了。何止贪污，我听说他收黑钱，帮着外人欺负咱们小区的业主。是不是前几天16楼漏水那事？我就觉得奇怪，3楼怎么可能淹16楼吗？甚至有好几个人偷偷的给我发来了私信。小林啊，对不起啊，前几天是我糊涂了，听信了孙大妈的一面之词。林公，我就是个老糊涂，你别往心里去，我给你道歉。我看着这些迟来的廉价的道歉，心中毫无波澜。我没有回复任何一个人，只是默默的截了图。张海涛倒台后的第3天，我家门铃响了，我通过猫眼看出去，一张熟悉的脸出现在屏幕里。王志宏，他终于坐不住，亲自找上门来了。我打开门，没有请他进来的意思，就这么倚在门框上，冷冷的看着他。他似乎没想到我会是这副平静的态度，愣了一下，随即扯出一个笑容。林先生，你好，冒昧来访，我是鸿运房产的王志宏，我们谈谈吧。我知道最近发生了一些不愉快的事情，为了表示我的歉意，我愿意出500万，你看怎么样？我们谈谈吧。我知道最近发生了一些不愉快的事情，为了表示我的歉意，我愿意出500万，你看怎么样？这套老房子按照市价最多也就值200万，他一开口就是500万，可见他对这套房子下面的秘密有多么志在必得。我看着他，眼神里没有丝毫温度。王总真是大手笔，我这套破房子市价最多200万，你为什么要多花300万呢？王志宏以为我被这巨大的金额砸晕了，脸上的笑容更加得意。因为林先生是个聪明人，而且我希望我们能合作愉快，毕竟你父母当年就很不识趣，可惜啊，最后还是出了意外。我的大脑一片空白，血液在瞬间冲上头顶，我猛地攥紧了拳头，好不容易才让自己没有失控。我父母的死跟你有关系？王志宏看着我煞白的脸，笑着摇了摇头。不，意外就是意外，警察都定性了的，我可什么都没做。不过他们当年也像你现在一样固执不肯搬，我呢也只是好心的找邻居们劝了劝他们。你知道的，人言可畏嘛，天天被人指着脊梁骨骂，说你是扫把星，是祸害，时间长了，人的精神是会出问题的。我死死地盯着他。你为什么要这么做？为什么非要这套房子不可？王志宏大概觉得一切已成定局，他不再掩饰，终于道出了那个隐藏了15年的惊天秘密。因为这栋楼下面有宝贝，这栋楼在建设的时候从地基里挖到过一些东西，但是被当时的开发商给压下去了。我花了大价钱从内部人那里搞到了消息，你家这套房子正下方很可能就是一个还未被发现的古墓入口。只要我拿到了这套房子，等风声一过，我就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地把它挖出来。到时候别说500万、5000万、5个亿都是我的。只要我拿到了这套房子，等风声一过，我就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地把它挖出来。到时候别说500万、5000万、5个亿都是我的。王志宏对我下了最后通牒：林无咎，现在整栋楼的人都知道你是个灾星，拿着这500万去别的地方开始新的生活，不好吗？别走你父母的老路。我缓缓松开拳头，深吸了一口气。我需要考虑一下。王志宏见状，露出了胜利者的笑容。好，我给你1天时间，明天上午我等你的答复。我关上门，背靠着冰冷的门板，缓缓滑落在地，口袋里
手机的录音功能正无声的运行着。王志宏，你的死期到了。我没有立刻把这段录音交给赵磊。王志宏是个老狐狸，他关于我父母之死的说法极其狡猾，只是暗示，没有直言。仅凭这段录音，很难将他以故意杀人罪定死。我要的不仅仅是让他坐牢，而达成计划，仅靠我和赵磊肯定是不够的，我需要更多助力。从父亲的书房里，我找出了一个陈旧的通讯录，在上面我找到了一个名字，陈伯伯，他是这栋楼当年开发商的项目经理，后来因为工作调动去了外地，我们便断了联系。我拨通了通讯录上的那个号码。喂，您好，陈伯伯，我是林建国的儿子林无咎。电话那头沉默了许久，随即传来一声长长的叹息。是无咎啊，都长这么大了，怎么突然想起来给伯伯打电话？我没有拐弯抹角，直接把事情全部告诉了他。听完后，陈伯伯的语气里满是沉痛。无咎，你爸当年确实发现了不对劲，他怀疑这栋楼下面有东西，他当时正准备整理材料，向市里的文物保护部门举报，可就在他准备提交报告的前一天，就出了车祸。当时我们都以为是意外，现在想来，你爸肯定是挡了某些人的财路了。当时我们都以为是意外，现在想来，你爸肯定是挡了某些人的财路了。但现在还不是悲伤的时候，一个完整而大胆的复仇计划在我的脑中迅速形成。我将我的计划详细的告诉了陈伯伯，他听完后毫不犹豫的答应了。无咎，你放心去做，伯伯支持你。当年没能为你父亲讨回公道，这一次我拼了这条老命，也要帮你把这帮畜生绳之以法。挂了电话，我擦干眼泪，眼神变得无比坚定。我主动联系了王志宏。王总，我想清楚了，500万，我同意卖房。不过我有一个条件。什么条件？你说。我的声音里充满了怯懦。我被你们搞怕了，我不想再被人叫灾星了。我需要所有参与劝说我的邻居，当着你的面，我们一起去居委会签一份协议，协议上要写明我自愿将房子卖给你，从此以后和这栋楼再无瓜葛。他们也要签字保证，我搬走之后不会再以任何理由找我的麻烦。王志宏在电话那头笑得很大声。没问题，当然没问题，这个要求合情合理，就这么定了。时间就定在周六上午10点，地点就在小区居委会的会议室，我会把所有人都叫齐，让你走得风风光光。挂了电话，我立刻将我的完整计划以及所有的录音、视频证据全部打包发给了赵磊。磊子，周六上午10点，居委会好戏开场，我需要你联系市文物局和几家有影响力的媒体，到时候一起到场。最后，我将另一份关键的录音，王志宏亲口承认用骚扰手段逼迫我父母的那段音频，单独发给了陈伯伯。我知道他会把这份录音交到最该听到他的人手上。周六上午9点50，我准时出现在小区居委会的会议室门口。推开门，里面已经坐满了人。长条形的会议桌旁，王志宏大马金刀地坐在主位上，脸上挂着志得意满的笑容。他的左手边是物业总公司派来的新负责人，他的右手边是孙桂芬，在旁边是7楼的李叔、12楼的王姨，还有其他的邻居。我平静地走进去，拉开王志宏对面的一张椅子，坐了下来。王志宏清了清嗓子，将2份文件推到我面前，一份是购房合同，另一份就是我要求的那份免责协议。林先生，看看吧，合同没问题的话，就把字签了。邻居们也都在，大家今天做个见证，签了这份协议，过去的恩怨就一笔勾销。你拿钱走人，我们皆大欢喜。所有人的脸上都露出了看好戏的表情，孙桂芬甚至忍不住嗤笑出声。早这样不就好了，非要闹得这么难看。我没有去看那份合同，也没有去拿那支笔，我只是抬起头，静静地看着王志宏，然后从我的包里拿出了我的手机。在所有人不解的目光中，我打开手机，连接上了会议室墙上挂着的蓝牙音箱。王志宏皱起了眉。林先生，你这是干什么？我没有回答他，只是看着他，嘴角缓缓勾起一抹冰冷的笑意，然后我按下了播放键。你父母当年就很不识趣，可惜啊，最后还是出了意外。这栋楼下面有宝贝，一个还未被发现的古墓入口。只要我拿到了这套房子，5个亿都是我的。会议室里瞬间死一般的寂静。王志宏猛地反应过来，咆哮着朝我扑了过来，想要抢夺我的手机。你竟然敢录音！但已经晚了。会议室的大门在这一刻被砰的一声猛地推开，赵磊带着2名全副武装的警察大步走了进来，在他们身后是几位神情严肃的文物局工作人员，最后面是一群扛着长枪短炮的媒体记者。赵磊走到面如死灰的王志宏面前，从怀里掏出一张纸。王志宏，你涉嫌教唆他人寻衅滋事、诈骗、非法侵占，并与一宗15年前的意外死亡案件有重大关联。现在我依法对你进行逮捕。王志宏浑身一软，像一滩烂泥一样瘫倒在地。孙桂芬更是当场被吓得昏了过去。7楼的李叔和12楼的王姨等人则抱着头，浑身筛糠般的颤抖着。王志宏被捕后，心理防线在确凿的证据和强大的审讯攻势下，很快就全线崩溃。他交代了所有罪行。15年前，他还是个刚入行不久的房产中介小混混，偶然从一个酒醉的开发商口中听说了古墓的传闻，便起了歹心。他用尽手段想要拿下我父母的房子，但我父亲拒绝了他的无理要求，还通过专业的勘测，发现了楼体沉降异常，推断出地下空洞的存在，正准备向有关部门实名举报。王志宏为了阻止父亲，也为了一劳永逸地夺走房子，在一个雨夜偷偷破坏了我们家汽车的刹车系统。那场惨烈的车祸
根本不是意外，而是一场蓄意的谋杀。只是当年他做的极为隐蔽，加上开发商急于掩盖古墓的秘密，动用关系将此事定性为意外交通事故，事情才不了了之。这些年，王志宏靠着钻营和黑心手段，成立了自己的房产公司，却始终对这块肥肉念念不忘。直到最近，他听说我回国，并且独自居住，便觉得机会来了，他再次出手，上演了这场精心策划的阴谋。最终，王志宏因涉嫌故意杀人罪、诈骗罪等多项重罪，被依法提起公诉，等待他的将是法律最严厉的制裁。张海涛数罪并罚，不仅被物业公司开除，还因协同诈骗、受贿等罪名被判处有期徒刑。孙桂芬因敲诈勒索罪被判入狱，他的儿子周强也因聚众赌博和故意伤人罪加一等。而那些邻居也分别受到了治安拘留、罚款，以及在全小区范围内通报批评的处罚。7楼的李叔在被警察带走前，走到我面前，深深地鞠了一躬。小林，对不起，当年我拿了王志宏1万块钱，对发生在你父母身上的那些骚扰选择了沉默。这15年，我没有一天睡过安稳觉。我对不起你，更对不起你爸妈。我看着他苍老而悔恨的脸，心中五味杂陈。我没有说原谅，也没有再指责。一个风和日丽的下午，我抱着一束花来到了父母的墓前。我将刊登着案件真相的报纸轻轻地放在墓碑前。爸妈，真相大白了，凶手伏法了，你们安息吧。这起因为3楼淹16楼的荒诞闹剧而牵扯出的15年沉眠命案，轰动了全市。新闻媒体进行了铺天盖地的报道。我家的那栋楼以及楼下的土地，很快就被文物局保护了起来，拉起了警戒线。专业的考古队正式进驻，进行抢救性勘探。而那些曾经孤立我、嘲讽我、逼迫我的邻居们，如今在小区里见到我，都像老鼠见了猫一样，纷纷绕道而行，眼神里充满了复杂难言的恐惧、羞愧和悔恨。我知道这栋楼我再也住不下去了，这里承载了太多的回忆，好的、坏的，都已经随着这场风波被永远的封存。